我再清唱一首歌给你们听吧，好不好？耶，我知道，给我爸爸写的一首歌，然后也献给家乡的父老乡亲们。这个是没有那个环节，我太激动了，回到家乡太开心了。然后下面做了很多认识的朋友，在我知道，一首写给父亲的歌，是尔古纳乐队的包玉明老师帮我完成的，特别好的一首祝福歌，献给你们，清唱一段，好吧？在我知道。你是一座山，伫立在我心间。你是一条河，绵延到永远。你是天空中自由的运动，你是草原驰骋到永远。泽尔大秀，谢谢。